单腿硬举应该是下肢动作里面对于训练屁屁数一数二有感的动作。这个动作的目的可以更集中在我们支撑脚的臀部肌群以及大腿后侧肌群。第一个关键细节是动作以髋关节带动为主，因此过程中脊椎的角度都是保持在一直线。第二，骨盆的位置要记得对正，此时支撑脚的大腿内侧以及臀部的肌肉也可以更好的参与稳定。最后，过程当中膝盖绝对不要锁死，要微弯放松。那大家在做这个动作的时候，感受得到臀部肌群在发力吗？留言可以让我知道哦。